今日北港高中图书馆这一张一张相片，都是学生摄影的创意。每张相片看起来阁真趣味。这是北港高中真爱摄影的学生，邀请全校师生做会参加所规划展览。下课时阵也时常引起不少学生来这观赏。有一些很像那个电影的那个，就让我们看到生活更多不同的角落吧，就是可能平常没有注意到的啊，然后。没想到也可以那么美啊之类。当初是因为图书馆这里空间是原本学校就要留给同学发展的那个表现的空间了，然后我们是同学一起合作来展出这一些的照片。当初要规划这个影展，也和北港高中学生用了不少想法和时间，大家互相讨论、斗斗修改，才有今仔日的成果。就有人就一起想，就。有人丢东西出来就讨论一下，如果不行就换。对，本来想说这个会场本来要用全暗的，结果因为没办法，所以就没有用了。对。那现在完成了，觉得怎么样？一开始想说应该不会有那么多人来看，对，啊，结果想不到签名版还能到三块这样。看到学生运用校园空间分享学习成果，校方也大力鼓励。那它主题定为青春不设限，那我们就让学生有挥洒的空间，给他一个地方来展览自己的东西。那我们发现这种展览哈，比以前的艺术展还热烈，因为学生的作品哈，很多学生都来参观啊，真的是很棒。北港高中图书馆这个学生摄影展览活动一直到3月20号，校方也欢迎社区民众有闲会当来这行行嘞。记者李克山，差不多。